大家好，我是秋哥。前几天我不是在网上买了一个小冰箱嘛，然后试用了几天，觉得效果还可以，制冷效果非常的不错。现在给大家看一下，制冷效果还是可以的。你看上面都结冰了，这是冷藏室。而且我刚在网上买了一个哈密瓜，然后还买了一箱那个冰红茶。你看这个包装还在这里。这个冰红茶呢，总共一箱是12瓶，是那种小瓶的，330毫升一瓶。全部都放下去了，都可以放得下，然后一个哈密瓜也可以放下去了。这个哈密瓜呢是3斤，总共才5块多钱，每斤不到2块钱。这个冰红茶呢，一箱是12瓶，总共16块钱，也就1块多钱一瓶吧，觉得特别便宜。是在那个网上某个平台吧，某个平台它有一个卖菜的那个板块，就是当天晚上11点之前下单，第二天下午4点就可以到就是附近就最近的那个小店里面去自提，因为只要你不是在乡下，你附近就肯定有这个平台的合作点，一般就是副食店啊、小超市啊、五金店那些，就可以第二天到那个店里面自己去拿，特别的方便，而且东西特别便宜。可能有的人还不知道，所以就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购物的方式。感觉还不错，打工的话1-2个人用还是挺方便的。好了，现在已经是5点多钟了。我差不多要洗菜，然后做饭了。今天晚上青椒炒肉，还有一点点肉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